哦，大家早。今天台北港船机啊，上次来钓黑牛很多呢，上礼拜来钓，所以哇，勾到了。所以今天钓这个啦，骡子，福寿螺。那一样啊3钱长标，就这样子。功夫比较不好，钓1门。我旁边那老师傅都钓2门，很会钓，鱼都被钓光光。7块买哦。哎呀，吃不下去。哦哟，这个老师傅，老师傅中鱼。我那食你啦！我食槟榔啊！食槟榔啊！食你啊，那好笑啊！槟榔啊！老师傅插嘴，老师傅钓蚵啊！这蚵啊，叫我咧剁。是吃啥？吃槟榔哦。食槟榔壳。哦。敢会是上江的蚵啊？那可能。老师傅钓蚵啊！我们不是钓螺吗？你偷钓南极虾啊？他是钓南极虾你。我知啊。好像手很酸呢。爽我发现。看他抬啊！哎。也不大啊。这就很沉，不知道沉什么。那是什么？那下面还有东西呢。那什么？两尾啦，靠背你的线，你这。九楼啊啦。9楼。无啦，你这条啦，你下面有鱼啦。有吗？迄人钓的。你娘捞7啦。不过这点嘛。我很会钓呢，捞7嘛钓。都挑啦。但那真的9楼我看。啊，侬那么会钓啦？哥。西人啦。他已经回到刚刚的面，所以他又在传着摆纹。吹得有点冷，穿个外套。对啊，好冷。傲笑嘞。那钓鱼卡住。个钓鱼就钓鱼，又不会有人说怎样，干嘛要骗什么钓，对不对？咱拢是倒摆哦，咱拢是钓，就是人讲甲你俩出去啊。不可能刺刺的。刺刺的。这不是9楼啊。这刚刚9楼啊。刺刺的，另外一间。又回来。应该是刺刺，不是应该是9楼。哎呦，看你还黑牛，操！讲好像都会看一样，那边刺9楼啊的。大家不是拢安尼？人家结果黑牛。吃酸锅。了解。
觉得我有资格拼大尾奖哦。看到哦，看到哦，哼！摄机翕者，射击，上强别人。你看，你落去，开枪吗？好，好，给他死。哎呦，哦，今天塞嘴干林啦！这位同学很会钓哎吼，真的是上强别人。相公拔浪哦。啊，我们钓螺，你怎么钓南极虾？你就是要吃螺啊！你就是要吃拔，不是你就是要钓拔浪吗？你钓鹅啊！哎呦，刺刺没水准。哦，厉害厉害。这是100块的。安尼啦。哦，黑鸟。参赛权，重返荣耀。不过好像比你小，干娘真没你大。没有你的大。小多了啦。我想讲我钓鱼，哪会甲我喷？因为本来标。爽啊！钓人的标点啦，爽啊！大家都有机会。无水准啦，安怎？相中啦！无品的啊，你买无品啦！钓人的标点啦，安怎？哇，你用螺钓到班头呢？钓几条嘞？钓2、3条。拟人真。啊，你讲，我
反正你嘛是搁爬楼梯的，等下就搁转去啊。反正你趴下去没多久就收起来啊，够背楼梯啊，又在绑去后面。去后面，哎，没关系。有时候爬楼梯第一次把它解开，它很快就再爬第二次，要重绑才有机会。我把路我定定安尼，把它整顺啊。对，哎，太 Q 了。来啊哦！再放下去。对，再放下去。我有2个，不错。可是旁边有个来乱哦，越掉越近。刚刚丢下去。旁边那旁边一个来乱，越掉越近哦。最近你知道例如3000元的，对啊。我这3嘞，赖我。哎，这个是丢，就是这样啊！大家又被我学会了，哎，还有刚刚没收起来。你想打扰我，我不会被你干扰。嘿，我咧给你访问，你哪知？哎，你想干扰我，我都在看乌比哦。哦，又被我学起来了，还有我刚刚没收起来。就是。刚才给你轰门了呢。他有没有？你因为你有没有？他上来嚷了一下哦，哎呀。是嚷他的意思。对啊，你都没差了。我就那边海。哦，掉到海里就没救。哎呦！咱是等下这来这迄个搓沙管。我给我看看。管上面哦。哦。来。哦。差不多。还好，那还捡得回来的。那就是捡起来规个拢开鱼了。哦。啊，那没办法，一定会开启的。如果你当下送去给人家修，还有机会。我就想说便宜的算，应该没问题。我等我的最高中标。应该不好啊。等个后礼拜搁钓。你用钓刷给的，我等下直接敲一只40几的，那你要把我们2个做掉。啊，对不对？很难讲。我从来没有想要赢。这种大尾奖的，一只就敲过去了。不会啊，我3不5时都要去敲一下的。你就把它，对啊，把它解开就。来，我来用。